上课的话呢，基本上我的录影哦是放在那个教学论坛，所以如果你们要到那个第一个啊，要记一下那个我们的云端的位置了哦。进到这个网址里面的话啊，第一个呢，这个教学论坛里面，我第一次上课呢，有给各位填一个问卷，我会寄给你们啦。不过之后的话，如果你还要想要收到之后的录影的话，那请各位哈，记得就自行再加入到这个论坛啊，这个自强工业基金会这一个啊。拍成了2019的哈底线二这一个，那里面的话呢哈，当然我会把每一次上课的这个影片连接哈贴到这边。那如果你有加入的话，它会自动转信到你的信箱。那这样好处就比较方便，我直接贴到这边，你也会收到哦。那每一次上课都会贴到这，里面的话基本上会跟各位说一下哦，大概这个连接在这边哈，所以以后你要找一个完整影音。下面哈就有一个连接，这个清单播放清单的话，你点击之后啊，就会有是我们上一次上课的所有影片内容。好，那当然这个地方的话，我又把它切成一段一段的哈。那里面重点包含就是说呢，我们怎么样利用懒人包，哦，拍成懒人包。那这个懒人包大概主要会有两个东西吧哈，你就下，其实就在我们的云端上面都找得到。这个云端的话，你可以到我们云端上面有一个叫安装环境。安装环境里面就有懒人包，哦，懒人包里面就有两个，那你就把它下载之后的话，解压缩应该还记得吧，哈，那就请各位就是这个地方第一个，哈，那解压缩之后的话呢，其实主要就是说相关的设定，啊，至于怎么设定的话呢，这个影片呢，啊，其实都有提到，啊，另外的话还有就是说，再来就是怎么样建立专案，在建立专案之后的话，在专案底下，啊，再建什么，建那个。这个 module 哈模组就可以了，所以基本上它的结构一定是专案，专案底下一定要启动哈，要增加一个 SRC 的一个这个叫 package 了哈，这个 package， 那这个 package 是一定要的，如果没有的话，你变成你要自己先手动一个 package， 那要把 module 放在 package 里面，因为它的结构一定是专案，然后呢一个 package， 然后底下才是 module， 它的结构一定是这样的层次哈。所以，如果假设像上个礼拜好像的同学就是漏掉那个点那个 SRC 那个选项，好，哦，就会少那个 SR 怎么办？没关系，你也可以自己再按右键哦，在这个专案上按右键，也可以 new 一个什么 new 一个 package 也可以 ，OK， 好，哦，啊 package 在 package 底下再新增 module 哈，哦，基本上我们的设计流程大概这样子。目前哦，你们大概。基本上后面写程式都写在 module 里面，哦，大概就 OK 了。你也不要乱加了，有东西如果加一些有的没的话，当然会产生一些错误发生。然后它的结构基本上大概你知道一下就 OK 了哈，只要循着哈就是固定的模式了，我想就比较不会发生错。因为这个程式设计里面最麻烦就是你只要有一点错误，它就不跟你过，不跟你过就产生问题啊。你千万不要乱试，因为再怎么试。其实也试不出来啦 ，OK， 乱枪打鸟怎么打得到？那对的就对了 ，OK 啊，你就照我讲的方式啊，尽量就把这个方法给做出来。那其他还有就是说，像这个变数部分啊，其实变数宣告，因为 Python 有个特色就是不需要宣告了 ，OK， 反正你就第一次给它数字，它就是数字；你给它文字就是文字；你给它日期时间，它就是日期时间。哦，这个概念其实跟那个 VBA 也是差不多 ，VBA 也是一样。不过 VBA 是你可以宣告，也可以不宣告。那 Python 是一定是不需要宣告。OK 哈，哦，所以有这种不一样的特点。那其他语言基本上都要宣告。哦，除非什么 JavaScript 也用宣，哎 ，JavaScript 也要宣告，只是说 JavaScript 宣告的时候不用给资料形态。好 ，OK， 所以每种语言其实大家有不一样的特性啦，你大概记一下规则就可以。那这个规则啊，这也不是我定的，反正这就你就把它学起来就对了。其实你们最主要要把这个语言学好哦，第一个就是你要了解它的基本规则就可以了哈，哦。然后再来的话，慢慢就是多一些 sample 演练，然后呢之后再做一些变化，我想慢慢你就会比较上手。哦，啊，其他的话我会把那个我写好的程式，其实在云端上也都有一份一模一样的，所以如果你假设打错了，哦，你可以参考一下，因为其实。程式里面学习最麻烦就是你只要打错一个字哈，一个符号，像等于本来两个你打一个也不行，好，然后你最后像那个 if 后面的那个冒号，你少一个冒号也不行，所以哦，只要把这些规则系，这个规则一定要熟了，这个没有办法，因为你要学任何语言哦，你都一定要记得它的规则，然后慢慢从这个规则里面做一些变化，你就可以写出你要的
这个，比如说你要写的这个功能，你就可以把它写出来哈。那另外的话，还有像逻辑判断哈，里面这样一重逻辑 if 两重的话，if true 跟 false 就 else。然后呢，中间的话更多的话，else if 一定就 else if 啦。反正中间你有几个多重，你就一直 else if 下去。那基本架构的话，哈，其实上个礼拜也有提到过哦，所以请各位就是模仿一下。我们有两，好像做了几个练习题啊。第一个包含就是说那个判断年龄啊，然后另外的话，还有就是判断那个 BMI 哦，BMI 练习。啊，另外的话，BMI 里面有提到一个那个 format 哦，这个 format 很重要。那 format 同学最后好像有提到，就是那个 format 啊，相关的东西，其实我在我们的云端白板里面哈，其实也有做一些补充哦，所以有些东西如果假如哈，有些我没有提到，那或许在云端白板里面呢也有补充一些东西，各位自己再稍微到云端白板里面稍微看一下。那云端白板等于就是我们每一次上课的相关的讲义啦，哈，我是把它放在云端上面。那它的好处就是，每一次你只要连上这个云端白板，就可以看到，哪怕是在你自己家里面，其实也可以都看到这些东西哈。那大致上呢，就是大概讲这。啊，今天的话呢，我们要接着继续来看那个，就是第三个单元哦。所以待会请各位看一下那个云端白板里面的那个第三个部分哦，那个有关回圈的，就是回圈的叙述哦。回圈的话，其实基本上呢，复杂度又会比那个逻辑来的更复杂一些些啊，所以待会请各位开启那个 Python，OK，那 Python 里面的话，这个是上次练习的啊，当然我们基本上可以再把它稍微 run 一下啊，待会我们就来看一下有关那个这个回圈的这个叙述部分啊，里面的话我们来看一啊，这个是开发环境，二的话是基本语法结构，第三的话就是这个回圈的结构控制。那里面的话呢，大概哈，回圈其实基本上大概主要是两个啦，一个是 for 回圈，一个是 while 回圈，哦，这个回圈那基本它简单讲起来就是重复帮你做，for 回圈是有范围性的，但是呢，while 回圈是没有范围，但是它后面加的是一个逻辑判断，如果什么条件啊为 true 的时候，它就帮你执行，为 false 它跳你了，就结束了，OK 哈，通常的话，比如说你刚好一个资料夹里面，假如说100个档，它就是有没有档，它找到第一个啊有，找到第二个有，找到最后一个100个还是有，101个没有了，它就跳你回圈，就 false 了。那这个时候呢，你看哈，如果你不知道档案数量的话，你可能就只能用 while 回圈的。但除非你已经知道档案数量是100个，那你就 for i 等于一到100，哎，这样也 OK 哈。那待会的话，我们要练习就是说一个简单的问题，比如说我今天呢要输出什么了？输出练习结果就是帮我把一加到100。哎，一加到100的话，这个其实还任何语言其实都会做这样的练习啊，请各位稍微看一下哈。那待会我们啊，另外把那个Eclipse 环境先准备一下，好，然后我们待会就再继续练习那个有关 for 回圈好的部分。那画面先切换给各位哈。